好，各位同学，大家好。那很谢谢大家对空玛纳的颂钵啊，对我们的教学啊的品质的一种肯定，所以我们特别拍了这个就有关于颂钵在科学、医学、哲学的部分分享给大家，那让大家可以在跟其他的朋友聊到这个的时候是可以发现它其实很科学、很医学，然后很哲学。那也就是为什么我们可能可以在一些科学博物馆啊，或者是涵碧楼最顶尖的饭店啊，做类似相关的培训或者是课程吼。好，那颂钵其实近代它越来越跟 SPA 馆或者是一些疗愈好结合在一起。那 SPA 馆的感觉就是好像有一点按摩的这种感觉在，所以我们可以透过我跟脑部博士做的医学实验，然后来了解一下颂钵是什么哈。那在老师将近20年教授瑜伽的这个过程里面，其实我是一个想探讨就是运动伤害啊，或者是怎么样造成疾病的一些可以解决它的有效方法，所以我从各式各样的培训，然后到去跟医师学习，所以脑部博士就是这样来的。那因为在我们培训颂钵或者是使用颂钵的过程中，我们发现了很多非一般运动伤害或者是一般的医理好像可以理解的范围，所以抱持了这样子很好奇的状态，然后去找到了脑部博士。那脑部博士刚好他就是这个实验室的老师，所以跟我们一起做了血的实验。所以不只是脑部博士哦，他必须是实验室的老师，他才知道说这个实验室数据要怎么样才是比较正确的。那我们在医学的这个原理啊，我们可以看到，比如说在一个人敲钵之前，他的血就是会蛮浓稠的，我们管这个叫会流流嘛，就是血比较浓稠的状态。那我们知道这种浓稠状态的血，可能就容易变成是一个哪里比较容易堵塞啊，那这个再严重一点，我们就管它就是中风嘛。好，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一些血啊，如果同学有兴趣的话，可以去在老师的书籍里头的73页里头有写这个血比较浓稠的样子，可能看不太到。好，但自己上网去查一些图片吼。那你可能会想说，哇，这么浓稠的血，应该是老人家的血吧？没有，我们发现只要是睡不太好的人，他的血基本上都长这样。或只要他早上一起来，不管他说他自己睡的有没有做梦，就只要他睡起来都累累的，那基本上他的血就是长这样。好，那这样子的血就代表他的含氧啊，或者是在循环上没有这么好。那这种循环啊，其实我们只用大循环来看是不够的，就看我们睡觉的时候啊，心跳变慢，血液循环是不是变慢？可是微循环变好了。好，但是我们在白天几乎做不到这件事情。再讲一次哦，就是我们一般认知的血液循环好，就是心跳要变快，所以去跑步啊，有没有打运动、打篮球啊，然后这种。可是心跳变慢，然后大循环变快，合理，但是会让心脏很累。可是我们看晚上哦，反而是我们免疫系统最好的时候，对不对？因为一旦生病了，你可以不吃很好的东西，但是一定要睡觉。因为睡觉在这时候心跳变慢，但它的血会变成是微循环的状态，也就是我们看到下面这个图，同样的页数73页的下面这个图，就变成粒粒分明的血。所以大家如果有兴趣，其实也可以去 Google 找这种猪大肠的血，然后跟健康的血，应该就会看到类似像这样的图。所以我们在跟博士的实验里头啊，我们帮一个人可能敲了3分钟，然后一定要让他休息3分钟。所以这就是为什么坊间的播疗可能没有办法做的像我们这样成功。就我们可以到喜马拉雅的古老疗愈，但一般人做不到，因为有一些太多的细节，而不是只有手法去成就了这个称作喜马拉雅山这种5到7千年的古老疗愈。它其实跟中医有一点感觉上，中医好像就是按这些经络啊，可是它博大精深，对不对？
一样的，疗愈的体系其实是看起来好像就叫放松，然后好像很虚无缥缈，没有，它其实超科学跟医学的，所以要理解它，它可能比中医有得比哦。好，但大部分认知它，因为是一个从来没有想象过的世界啦，所以会觉得好像很容易学习，但是真的需要透过一些专业来引导的。OK， 好，所以我们在跟脑部博士的实验里头啊，我们就发现了颂钵可以快速的把一个人的血从粘稠的变成粒粒分明的，而这个就是我们造就了微循环。而这个微循环在我们白天的感受，其实就像是练太极跟气功的这种气流感，而这种气流感某一种程度上是可以疗愈自己跟疗愈别人的。可是，疗愈别人有一些要小心的，不然会真的有一点反噬的那个状态。所以这个也是喜马拉雅的古老疗愈在教我们，不只要有爱的照顾社会或周遭的人，同时要有智慧的照顾我们自己。因为当你能量多，或者是血清素脑内啡分泌的比较好的时候，你愿意给的这种慈悲会比较高，而不是这种我好像强迫性的给。好，这种叫无条件的爱哦，但是讲的有点远了，那我们再拉回来。所以简而言之呢，就是我们在透过跟脑部博士的实验，发现一个大部分的人只能在夜晚比较容易出现的事情，就是微循环。它能够在白天的时候，而且很快速的让它达到这个状态。那你可能就会问老师，那可以维持多久？好，我们发现越常敲的同学，在日常生活中白天可以持恒的就越久。好，那比如说这种肝、心、脾、肺、肾啊，比如说它就掌管不同的情绪，你会发现肝比较不好的人，他确实在肝脏这种粘稠的血就比较高，所以要不要在肝脏的地方多敲？看我在点头了，对不对？对对对，所以后面我们其实还有配合中医的部分啊，做12经络的，大概12经络要怎么敲啊？但说真的哦，图片，还是有一定的学习的限制性啊，但是绝对还是可以给同学一个很好的观念，跟一个我在家很容易操作的工具。因为它不用入侵，而且在我们空玛纳里面，我们会教大家怎么样敲别人，他舒服，然后你也轻松，没有要那种我敲别人，然后他好舒服，我好累，这是很务实的，对不对？因为只有他舒服，你也舒服，这件事情才有可能持久。所以空玛纳还有一个部分是没有想要把疗愈变得那么复杂化，增加了水晶啊，增加一些咒语啊，还是增加一些什么能量，有的没的。好，我们比较没有往这个方向，因为真实的疗愈要有空的这个元素，也就是喉轮的这个元素。OK， 好，所以刚刚我们讲了血的实验，对不对？接下来我们多看一个在医学的部分哦，是在书籍里头第71页的地方跟72页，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表格其实就是脑部博士帮我们做的啦，所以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去 YouTube 看一下，就博士有帮我们录一些影片，还有带国家代表队出去的这个防护员物理治疗师也帮我们录了一些影片。好，所以另外一个你就可以看到他敲钵没有触碰哦，刚刚那个是有触碰，这个没有触碰的，他也从可能红色的循环好的地方，透过敲3下而已哦，就整个扩大了。所以他的脸最明显的就是提拉上来。所以这也就是老师在 SPA 馆这种整栋的 SPA 馆，他们各个芳疗师来体验的时候，觉得哇，最不可思议的地方，原来还可以养颜美容。好，所以透过血，只要它微循环变好，其实我们提拉啊，或者是养颜美容啊，或者是全身的这种免疫能力就会变好。那这个就是我们来看它简单在医学的部分。
好，其他的其实还有哦，那中医的啊，还有一些卫福部认可的仪器，我们也有拿来测，这个都是得到一个很好的数据哦。所以到他们公司自己派人要来我们这里学，因为他说从来在他们仪器是卫福部认可的这种没有造假的情况之下，居然这么快。所以他们也觉得很有趣，所以派人来学。好，那这个就是医学的部分，那我们就先到这里咯，拜拜。